完蛋了，卡住了，出不来啊！嗨，大家好，我是 Sean。那在使用了 Curavo Slim 2个礼拜之后呢，来跟大家分享一下我的使用心得。那一开始就看到它卡在一个很奇怪的地方，这个是在我家的猫房里面有3台猫砂机。那之前呢，X1 欧米基本上是不会给它去扫那个，它自己也会避开啦。它基本上是没办法上去清洁的。那石头机器人这边我是预设没有做任何设定，它把那3块猫砂垫、防落尘垫当做地毯的，所以它就直接骑上去。那影片一开始啊，它其实卡在那个凹槽卡了大概快2分钟，然后好不容易才自己脱困出来。那对于这个目前它扫的这个区域状况是，平常不太可能会有了，是因为我把落尘垫里面的猫砂跟一些毛屑全部把它倒出来，然后让它做清洁，做个试验看看。那其实基本上清洁效果还可以。它第一次清完的时候，还会有一些散落的粉尘。那一直到第2次再去清洁，不过很奇怪的是，它并没有将这片区域视为重度清洁区域，所以它扫了1次就自己跑掉了。我是手动叫它再回来扫1次，才干净很多。那这个模拟的环境对扫地机器人来讲，应该是地狱般的存在啊。那你看画面上，它可能粉尘太多了，灰尘太多了，它边扫还边漏。在扫完2次之后呢，对它的清扫能力，我觉得是可以接受的，绝对有80分左右。至于边边角角，它的清洁能力真的还算不错。在经过刚刚的摧残测试之后呢，那其实可以发觉它的集成盒其实还算蛮干净的，只是旁边卡了一撮毛。接着来看一下清洁过后的拖布跟滚刷，那还蛮出乎意料的，比想象中很干净。毕竟那一堆猫砂基本上如果有遇到水啊太潮湿，它就会凝结。那这滚轮跟拖布的状况看起来其实还算蛮 OK 的。拖布在烘干之后是完全没有任何湿度的，我是预设3小时去烘。那清洁槽其实看起来也还算 OK， 毕竟刚刚那一堆脏污真的是很夸张。接着把滚刷拿起来看一下，检查一下实际状况。哇，那其实可以看到它里面吸尘进去的部分啊，其实有卡蛮多毛屑的。应该是有混到一些猫砂啦，所以才会粘在那边。那这个量其实不多，但一般其实毛孩家庭应该这种状况真的是很难啊，除非是养长毛的宠物，容易掉毛的状况，才可能会比较需要常常去清洁扫地机器人。那目前可以看到啊，扫地机器人经过的是我家扫地机器人会经过最低的空间了。但画面中可以看到 Curavo Slim 很轻松的就过去了，没有任何阻碍。实际测量下高度呢，大概是9.1公分左右，轻轻松松。之前只要出门啊，都会把地毯先拿起来，因为扫地机器人没办法清。那现在 Curavo Slim 的话，它自动会把后面的拖布抬起来。那吸尘效果在地毯上其实很棒，它会自动加压在吸尘，所以都会清得很干净。但是啊，像这种软的长毛拖布，它就不会清了。有看到地毯被它推着走，那走到哪推到哪，所以这块地毯每次出门的时候还是必须要拿起来，感觉对了就骑上去了。但大部分时间它都还是会把它推着走。那目前这一款让我觉得很值得称赞的地方，就是它在地板材质清洁的部分啊，大家可以选择是瓷砖地板，
那你的地板的纹路是横的还是直的，或者是斜的都可以设定。那在清扫的时候呢，它就会顺着地板的纹路来做清洁。之前那一台 X1 Omni 它没有这个功能，它就是照它自己的方式，所以它不见得会与地板的纹路的方向来做清洁，所以会常常看到地板横切面部分，就是接缝处会藏污纳垢，因为机器人没有照着那个纹路去做清洁，其实还差蛮多的。在设定部分，我会建议把所有的功能都可以打开。那除非说你较有特殊需求，像刚才有看到的那个地板太长没办法做清洁的那个部分可以避免掉之外，其实其他功能几乎都建议打开啦，尤其是有宠物的。那它会去辨别地面的辨识度、杂物的辨识度、宠物的辨识度，其实都还蛮高的，辨识几率蛮高的，对。然后还自动帮你把辨识到的障碍物把它拍照下来。假如他觉得自己有可能误判，他也跟你说，那下面是不是可以忽略这一个障碍物？但少部分的东西它是没办法忽略的，像画面中这个他就认定被抓烂的猫抓板的柱子是宠物。最后总结下来其实对这一款扫地机器人 Curevo Slim 是满意的，因为它本身在遇到边边角角不讲武德，动手动脚去清洁，那这一点跟以往那种传统型不会的什么都不会的扫地机器人比起来就差很多了。那再加上像之前一开始那个地狱式的打扫环境，它是能够处理的。那相信以我家的环境来讲，其他的清扫工作它绝对能够胜任。但真的要说一个最大的缺点，就是它的主副清水箱跟污水箱太小了。基本上我家是每天扫，那每次扫实际的面积大概是47平方米，用了73分钟，总共拖洗了6次。那每次只要差不多第3天，我就一定要去加水。之前 S1 Omni 的话是可以撑到第4天，再加水就可以了。我家没有任何需要爬梯的环境，所以这一款的功能对我来说是最适合的。它有超低可以通过的高度，再加上它又可以同时清理边边的边角，效果非常棒。唯一的缺点就是这一台在台湾没有上下水，如果上下水的话，那真的就是完全解放双手了。总之我给这一台 Curevo Slim 的话8分，那希望大家有兴趣的话也可以参考看看哦。谢谢大家，拜拜。